老板，你人呢？我要吃炸鸡。这么大风你还出来吃饭啊？那我想吃啥，我必须得吃着啊！我风雨无阻的。那我进后门自己做了啊。好家伙，你这有几个月没换了？有新油吗？不用新油，这地上有绿油粉，放一点。这管用吗？这玩意儿？等会儿就有效果了。嚯，清亮了啊！不是不行啊，一股哈喇味呢。哈喇味，你滴2滴大车油，香味就上来了。哎，好多了啊！这哪块鸡排日子近点啊？第2排那块是平均算下来最近的。这1块鸡肉你还平均啥呀？合成的嘛，上周鸭肉加上个月的鸡肉，这么平均的嘛。油炸香味素、爆汁肉香粉，哎，炸鸡伴侣，就拿这些腌一下，是不是？对，适量啊，适量。哎呀，你别管了你。